2017春夏时装周，乔小 S 斗王妃。2017春夏伸展台上，剧情一样高潮迭起，由迪奥挖角 Valentino 女台驻后的登基秀，龙梦在炒了企鹅先生之后，女主帅上任的欢迎秀。Chanel 追上新世代，祭出光鲜四服器数位大秀。除了台上华美新装，台下嘉宾也很有看头。暌违巴黎时装周两年半，王菲为 Celine 重返秀场，时尚天后率性依旧，连外国媒体都为之疯狂耶。IPSS 这回嗨玩角色扮演，这个妆跟发型就是刚 party 完，现在宿醉，因为我地位太高了，所以Miu Miu就一定要我来，我就只好来了。霸气依旧的王菲，加上不按牌理出牌的小 S， 意外为时装周增添许多亮点。时尚动新闻 ，Apple Fashion 11月15日全台超商上架哦。报道。